Home, this is my first week in England. What a beautiful day. I'm so sorry. Oh, forgive me. I apologize. It's okay. May I have your name? Oh, my name is Savannah. Who's Savannah? Angelina. You can call me Nalina. My name is Robert. Well, nice to meet you too. So you are local? Yes, I'm living in London. How old are you? 30, I guess. Okay. Right. Wait a moment. Okay, sure. Take your time. 喂，我不想今天不用煮咩，我今天不回家吃。OK, bye. Hold on a second. Are you just 说中文？ What?Oh my god! You know how to 说中文? Yes. What about 爱文人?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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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Yes. 因为我的妈妈是马来西亚人，她其实在马来西亚，可是她忘记我来英国读书。Why? 你的中文的口音刚刚是马来西亚腔，现在是英文腔。Sorry, 我跟马来西亚人讲话就用马来西亚腔，跟英国人讲话就是英国腔。Well, you're so kind. 对，就是比较贴心。我刚来英国，你可以带我到处走走吗？ Oh, sure. Okay, so basically you can see, from here.The very high building there. Oh, 我知道，打扁钟，打扁钟。对，我们去别的地方。那怎么去？在英国，我们就是走路。哦，走路。对，来走。OK, 我们现在到这个地方。到了。走，对。OK, 这个是白金汉宫。白金汉宫。对。很美。很美。还不错。你也很美。Oh, thank you. 我们去下一个地方。也是走路。哦。到了，这个是，我还没有走，你还没走，我还没走，够了，我先走一下。到了，OK, 这个是、wow. 是伦敦铁桥，你有听过吗？我知道，伦敦铁桥。叮当啊，哦，这首歌。叮当。可是他还没有到，因为就是重建过，哦，重建过。对，有一点山东，山东腔。有一点，你懂我？妈有，你是不是对我有意思？妈，这个在英国是正常的意，这样子大家就 go back。那我也可以大声打的 ，Yeah, it's like bros。OK, 我们到了这个哦，走错了，再来一个。好、这个呢是我们英国最有名的巨石阵，有人说是以前外星人留下来的乐高。乐高。Lego。哦。救了我！全塌下来都会爆裂。我只要一时相信。Oh, to be honest, 喜欢男生。那我可以去你的家坐坐吗 ？Oh, sure. Okay, let's go. Yeah, okay. 等一下。Okay. 我想确定一件事情。Are you? Have a condom? Yes, I have a bunch of condoms. Don't be afraid. No. Have you married? No, I don't have. I have one husband at home, so. Tell me it's a joke. Yeah, it's a joke. I got two husbands. No, it's a joke too. 可以跟着脚本走吗 I'm not married. Wow. What a cup of water. Yes.Your bag? Yeah, this is my bag. It's from the Bera. Same with me. Oh my god. Huh? Okay. Wow. Oh. Oh, 还有一点黑色的。Okay, it's good. Okay, 放回去。没有想到我们的包包是一样的。Oh my god, it's couple bag. So we are couple now. What's your hobby? Do you like Marvel? Look at this. Oh my god, this one is very, very beautiful. Wait a second. Look at this! Well, it's Spider-Man's hand. Oh my god, I love Spider-Man very much. Really? Oh, me too. Look at this, I always bring. We are very 天造地设。天作之合。天作之合。Oh my gosh, I always bring his head. Oh my god.Oh my god. My favorite animal. You like kitty, I like puppy. Oh my god. What exercise do you like to do? Working out. I like to do yoga. Oh really? Oh, did you bring your... Yes.
Wow! Yes, I bring this everywhere I go. Yoga mat. Yes, because when I feel like I have to exercise, then I'll just take it out. Oh, you can exercise everywhere. 我的口腔变美国腔了。When I want to exercise, I will take it out and I can do it everywhere. Everywhere, convenient. Healthy. Oh, look, wait. Bonk. Oh, wow. This is the you know, make, I know, I know you know, make your muscles relax. Oh my god, we are very matchy-matchy. Do you like music? I love music. Tung Tung! Oh. Yes, this is from Malaysia. Oh, you smell like nasty room. But what about you? You like music? I got my own instrument. Instrument. Oh my god, your bag is really, really large. So I have guitar and you have Yeah. So we both can speak Chinese. Love animals. We love music. We love exercising. So we have a bear. So. Wow. So are we couple now? Oh. Can I be your girlfriend? Oh, sure. Oh my god. So you are my girlfriend then? All right, let's kiss. Oh, wait. I forgot I have a boyfriend. Okay, sorry. I have to go. Sorry. Just kidding. Can I be your girlfriend? No, because I have forgot I have a girlfriend. Sorry, bye. Just kidding. Oh yeah! Wow. 我们刚从英国回来。对，有点时差，我有点想睡觉。大家应该看得出来，我们刚是在房间里面完成全部东西，对吧？是吗？完全看出来。相信你看到这里呢，就代表你应该是对 Bear Bear 非常的有兴趣，对吧？那我们今天就要来开箱 Bear Bear 给大家看。我那时候收到他的邀请的时候，我真的非常的开心，因为我一看他的网页，我就觉得哇，这全部的 bag 都很漂亮，都是走经典复古的，连 Taylor Swift 都有在用。今天出来要开箱 Bear Bear， 也要来给大家看看我们的。What's in our bags？ 但是因为我们今天要介绍 Bear Bear， 所以我们走一个反过来的方式。我会先给大家看我们会带什么，然后我们再塞进去我们的 Bear Bear 里面，然后再看装不装得下。但是我觉得我连任何包包都装得下，因为我出门都是带很少东西的。真的假的？你比较麻烦一点，你可能会带一个梳妆台出门。他来的时候会有一副一个小袋子，你知道他是从哪里飞过来的吗？是从英国飞过来。Oh my god！ 你看我，哎呦。英国的，哇哦，它是英国伦敦设计的。那它的制作呢是在南美洲的玻利维亚。那个品牌的创办人呢，他叫做 Jake， 他就是去这个玻利维亚旅玻利维亚哦，玻利维亚，他就是去这个玻利维亚去旅居的时候呢，就看到当地的传统的手工技法，还有他们的皮革是非常的高品质。他们是处于第三世界国家，所以他们发展是很不容易的。所以 Jake 就是有一点想要帮他们，然后也想到可以做这个品牌，所以就回伦敦创立这个 Bear Bear， 然后来帮助他们这样子喽。啊，这个我知道，好喜欢哦。望远镜带，对不对？对，它是以一个复古的望远镜带去做设计的。那它是有两款尺寸的，这个是大的，还有一个比较迷你 size 尺寸。这个是大的哦。然后它后面有一个超级有质感的 logo， 我等一下可以拍个特写给你们。有一个很复古的这个金属质感的一个壳开口，然后对对对，这样打开来那种。金钟哦，里面的那个质感是这样子的。那这个呢就很适合女生哦，就不需要到。我觉得不只限于女生，因为你只要你穿搭的是一个复古风，不管男生女生都很适合。而且它里面是可以放到一架相机的，而且很方便。对，像我们这种摄影师啊，因为大家知道有些摄影包它就是挂在腰上面的，然后你就要随手，很像掏枪感觉，像那种西部牛仔，就随时就啦啦啦啦啦啦。哦，你这还没帮我拍照。等一下，我还没有摆。拍完就保证，我就拍完。哦，音是最自然的。钱包放。钱包。Passport。手机。出镜。哎，这是带什么？你先，应该先放它吧。OK。OK。好，放不下来了。势必要做出一些选择。刚刚那个是我的爸爸带啦，其实里面有一些很多余的东西，我们就把它拿出来。那这个我一定要带来，这个要讲的。凭什么？然后这个口香糖，如果你遇到不行不行不行，是邋遢女才带的。什么东西？你都背那么漂亮包包，你还带啊？这个口香糖一定要啊！你居然在你这边呢吗？口香糖。好，这个是瓶盒子，护唇膏，然后还有就是肚子痛啊，就会放这种。嗯好。但是带的东西应该是这样子吧？卫生纸，卫生纸。AirPod， AirPod， 哇！
等一下，绰绰有余哎，哦，他有名字哎，忘记跟大家讲。他叫做 Alex， 非常的有质感。对，然后你去聚会的时候也不会失礼，大家就觉得哇，高尚典雅，很有气质，你这个人。Oh my god， this is cute。这个呢，刚在前面的片段没有看到，他叫做 Jacqueline。那这个包包也是 unisex 的，就是男生女生都可以用。这个形状非常的可爱，也是小巧精致，然后它上面这边也是一个有一个这样那个一个开口，然后它另外还有另外一款是手提的，它这个是模仿什么嘞？就是以前医生的背包，这个很像医生的包包，这个开口哦，它的开口是这样子的，不知道大家可不可以看到，很舒服，就是呢就是非常的舒服的一种材质。它为什么里面那么舒服？可能是可以养动物的，就是非常的舒服，真的是像沙发一样，好漂亮啊、哦、，I like it， 我要出门了。啊我觉得很 OK， 你戴也可以、okay ，嗯，赞吧。接下来就厉害啦，情侣款包包，叮咚。好，那这个呢叫做 Murphy， 然后超强的是大的，我的是中的，它的呢可以装到最大15寸的电脑，那我的可以装到13寸的电脑，它里面容量其实也很大哦。这个是超强选的颜色，军绿色，对，这其实很好看。而且它这个皮跟前面两个皮是不一样，你看它的光泽，它这个皮是有一点像雾面的，像磨砂的感觉、嗯。而且我很喜欢它这两个口袋设计哦，很像一种像军服的感觉，所以你背出去就是一种地位的象征。我再给你们看一个很厉害的地方，一二三，找亮点，找亮点。这边呢，可能一个 S， 这里是有一个 R， 啊，这就是一个客制化设计啦。然后你就可以在购买这个包包的同时，你在网络上就可以去固定。但是是加购啦，要加钱。好像是加购。对对对，他帮你烫剪了之后，就有一种哇，这个真的是属于你的 ，Only for you， yeah, 对对对，全世界就一个而已。那要解释一下 S 是什么意思？没事哦 ，S 就是 super awesome。那这个比代表什么呢？其实这个 R 呢、嗯、是 Renee 的意思，然后这 S 是 Soya 的 S， 所以其实是这个才是我的包，这个是你的包。所以呢，其实有点背着彼此出门的感觉，我们可以轮流交换背。还有很厉害的就是呢，它的这个背包呢是有那个减压的设计，就背起来不会这样重，而且它的拉链呢是有双扣的，哇，哎、欸，它的拉链很精致哎。然后他们呢是真皮，可是有人觉得就是皮可能会很重，可是他们其实真的我觉得偏轻哎。好，来我们来看看一下这两个包中。装一下我们平常的要带去剪片的东西 ，OK？、嗯、好，首先第一个电脑、钱包、充电线、拍摄用具、相机、Hard disk、麦克风、手机、手机。这个时候我的抱抱袋就可以放进去了。那我结束了，刚刚好，刚刚好。来，我们来一起背。虽然 Bera Bera 的皮革包包呢，它价钱偏高，可是呢，皮革本身就很耐用，而且很实用。哦，对哦，它这个皮都是牛皮，因为它很耐用哦，所以有可能你买呢，就是一用就用一辈子。哇！而且呢，他们是坚持全手工，它的一款包包啊，前后可能会经过差不多20几个人的手，挖地为养人，对，最后才会到我们手上。所以它，我觉得它贵也是有原因的。那么就是给大家一个好看啊，就是如果你最后看完我们的影片很喜欢 Bera Bera 的话呢，这影片上线开始算起两个礼拜内呢，你在 Bera Bera 的官网买任何包包，输入 BB Soya， 我不知道为什么这个名字都有9折优惠，所以不管是送自己还是送人都非常适合。Alright. 我是觉得人生一定要有一个，赶快去选一个 ，OK？、Mm-hmm. 好啦，那剪片就到这里啦。等一下、啊。那如果呢，你觉得你不想要买，你想要被送的话呢？我们今天要感谢 Bera Bera， 因为我们手上这两款。Oh my god， 这个情侣包呢，我们今天决定怎么样送出给大家。啊！所以呢，我们要是要送一个人还是送给两个人？送两个人。哦、欸，啊，那这样就没有那个情侣包的意义嘞。哦，这样子可能就是拿到这两个人、哦 okay ，有可能会变成一对。就希望你们彼此是单身，所以我们是没人。哦，对对对。然后希望你的开头是 R 跟 S。那希望真的你就抽到的你就是真的没有伴侣，很尴尬。对对对。或是如果你现在有伴侣，然后你想跟对方分手，你就可以借用这个理由，就说我抽到人家的包包，我一定要跟人家在一起。太多了，我觉得不用理由，你可以单纯的很喜欢这个包包 ，OK？OK、okay? okay, 好。那我们是认真，今天呢，我们要送出这两个一模。一样的，为什么会送出来？因为 Bera Bera 很好，他们送了我们两组这个，所以我们就觉得哇太好了，我们就决定送其中一组给大家。嗯、那如果你想要抽奖的话呢，请到下面的那个资讯栏看那个参加的资讯哦，希望你可以抽到啦，然后我们就可以一起背这个包包出门哦。好，那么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啦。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记得按赞、分享、订阅，不要忘记开启小铃铛，不要忘记去加入会员，那我们两个的会员啊，订阅超详细。再来还有追踪我们的 IG， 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拜拜。
三二一，等一下，有点大穿法。Q 哇！我觉得不行，你今天出清走了。